见快。小林呢？而且内面阁蕴藏帝王幽兰的卦象。帝王幽兰，啊，毋着臭头啊！看来皇上真正是心满神后一个目标。微臣叩见太子千岁。阿弥陀佛，禀是，谢太子。国师，国民师傅，恁个平时那遐尼勇敢，是毋是出了什么代志？启禀太子。微臣卜一个卦象，卦象显示天魔，天魔安怎？紧讲。哦，那这部分哦，非常我来讲较紧啦。这卦象显示讲哦，皇上有来，就是讲哦，皇上哦是杀破龙命格，准我是生，又搁是五卦之星，所以啊，端午就心满三百两天魔宫来标准名算。简单一句话就讲，心满三百两皇上来天魔宫。多谢。启禀太子，这是卦象显示，也毋过这是关系着皇上安危，人生其有，不幸其无，请我微臣即摆去皇家是保护皇上。西满山太好，国师，我跟你斗入去，我要去，我要去替王爷报仇。大老皇子，你不愿意去，为啥不愿意去？大老皇子，天魔的武功非常厉害，国家上外妖姑娘大家有害无外久，你的心情也未平衡。微臣担心你若是过去，对代志不但无帮助，而且你还遭遇着危险。微臣认为你还是留在宫内较好。对啦，了的。迄老国师哦，伊无凊彩泄露天机的啦。伊刚安尼甲你讲哦，你都爱知影讲爱退后哦。听恁的意思，恁即摆去找西满山，一定是西施先见啊。既然如此，皇兄，你也是留伫咧宫内，不用对伊就好。不用的，太子，太子是聂靖王，身负国家重任，绝对容易冒险，还是让微臣甲四皇子去就用啊。这太子在宫内等我的消息。告诉郭秘书，苏伟，咱即马就出发。微臣告退，阿弥陀佛。这皇宫是虽然是清修之地。四周围未免也太过安静了。
曼达拉萨佛言，曼达拉萨佛言，诸天神佛，各用神明，十方诸众神。曼达拉，佛言红灯啊！万灭化神将。曼达拉萨佛言，曼达拉萨佛言。风格是这么大，朱文忠是会走去对面。小法术，我也无放在眼内。你想大笑，我想替你疗伤。都是假咯，朱元璋，你都是比你的假对不？四方念佛阵，老皮温，算你高，知影对付天魔宫该用这个阵法。可惜，这只有对第一层的天魔宫才有路用。即马我已经取得林月娘的命机，所以功力又搁更高一层了。这个四方念佛阵也无法度阻挡我。朱元璋，你的时机到了。莫卡多，莫卡多，他你死得了，为我作为，我断其心，魔神显威。你无需要客气，我拄只已经用内力替你止住你体内逆流的气血，暂时袂有危险。也毋过，你为着要退定目标，布下纸米互兄弟，无损伤侪钱，佮加上你即摆受伤，上好你是莫佮施展法术，也啦，你的元神将会耗损殆尽，武功嘛真有可能。帮我！想不到秦万三的法力会变啊这么强，连咱两个人都不是伊的对手。我嘛感觉是意外，秦万三伊的法力竟然会进步这么紧，伊的天魔功都还未练成，法力就这么高强。若是让伊练成天魔功，天下绝对免不了一场大灾。你是要安怎？苏文，我即马暂时无法度施法，啊！你一个人是要安怎对付新万三？即马用法术，根本就无法度影响新万三。看来，我只好用离魂大法，我去方格子，直接对付，直接对付。苏文，即马新万三的法力已经这么高强，无听到伊的武功嘛在你之上。你安尼无连进去，
实在太危险了。那不然，敢讲要目睭金金，快点向天魔讲是？袂，咱若是愈慢出手，伊的魔力就会愈悬，时间要对付，都会更加困难。人讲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咱一定要阻止，绝对袂让伊连上天魔宫。我就知影，我伊即摆对你，这种阵法根本就无构成威胁。在，都是现在。我终于要去出朱元璋的命格了。我总算是等到今仔日，当初你安那对待我，今仔日我就要安怎回敬你。你实在真好大胆，竟然想要偷我的货，我了你不得！大姐，你有病吗？我冇病。新万山，将我爷命还我！这个时间陪您算，师傅，快点，快点，我退啊！大姐，你来看看，我来退啊，我们公家兄，给，不要，不行，干嘛？出名的书，大，我的天！
是不是有甚物发现？大路洪水江母无去啊！大哥叔，迄阿江门真来无去，毋是嘛？今叫我出走的人江门真无去，怪唔对啊！新万山原本是洪兄的命格，大路洪水江母咧无去。大哥叔，新万山是要杀死我，谁咧出走出的无影命格？大哥叔。 新万山伊出走出来的命格，是毋是甲伊要收人开毛讲话？什么？洪兄叫新万山杀死啊？咱手掌的温度嘛叫伊出走啊？是，太宗，现在安尼。 伊无要听的，太祖，这可能就是天意。迷信伊口讲大大皇子叫伊卖去，想袂到，伊也是走去皇家是牺牲伊家己的性命。奇怪，新万山毋是爱杀破龙命的，朱五是出事啦。这甲朱元有甚物关系？伊是爱要太祖的。 是啊，国叔，这要如何解释呢？根本所知，凤兄是你娘所生的，伊的八字嘛只有你娘才知影，是安怎去找伊的？爸，伫遮啦！国民叔，咱这是？你听候哟，这回是我的道理，无论如何，我嘛要查清楚。 看这新万山哦，写了要治伊的性命。那你国民叔父，你敢查出来？有啊，回想我去查资料哦，才发现着讲，虽然哦，迄退后的是咧民间出事，啊，不过你娘娘哦，都将伊的信心背离哦，拢登记在内的将来面啦。哦，哎，你看麦啊，你这，原来啊，这退后的伊嘛是杀破龙命的，朱五是死的啦。 莫怪这新万山哦，全部臭头啊！伊就太替我嘲笑。
你看卖啊，姨姐，原来啊，这退后的，伊嘛是杀破龙命的假，朱某是生的啦。莫怪这新满山哦，找无臭头啊，伊就当退后的毒枭。自从龙兄仔家己生出了，对武功一直拢真友好，想要到最后，也是代替武功，才受到这劫数。奇怪，这个新满山，伊哪会知影厝诶是要练天魔功所需要命格文算？根据古书诶记载，修炼天魔功诶人，等到第二层诶时阵，只要伊看到对方，就知影对方诶命格是毋是伊所需要。搁再讲，杀破龙命格诶人，一生命运铺垫真大，若是要辨认非常简单。原来是安尼。这个退后的哦，啊，本来是一个无老爸的囡仔，啊，煞哦，啊，雄雄变作皇子，啊，伊嘛真正哦，是着亲缘报，无怪心满山哦，目睭安尼焦焦的哦，都知影伊死啊啦，都无猜哦，回想我甲伊好一个法号叫做退后，就是希望哦，伊做任何代志哦，都会当加想一下，啊，会当忍哦，啊，退后。本来就是向前的道理，是讲哦，你逐摆需要退后的时阵哦，伊就偏偏甲我向前冲啦。哎呦，郭秘书，林叔不能放心，你一定要真爱。靠，定人劝人一句话哦，就是回想我，即摆做完你劝我，我嘛知影这个道理，啊，不过退后是我家己的道德呢。啊！我怪伊叫伊种歹人哦，来娃娃怕死，我心肝嘛是会艰苦。我真正是哦，要两根眉尖，低廉不足啦。啊，不做啊，哎呀，罪过啊，罪过。我嘛感觉风景实在真无简单。太子，既然已经证实天魔就是心满山，那恁是不是释放我的小妹霍金姬？拄则因叫朱棣去大牢将金鸡放出来。谢太子。阿娘，阿姨，我有做事好。是。吼，我做你阿姨哦，做到有够衰啦！虽然你哦爱管就管，爱放就放。阿姨，第二身为皇主。这个所在，所以对家己人会特别严，这点要请你多多包涵。好啦，我知影啦，我的卫生啊吼真正滴啦，啊我有来去管吼，迄嘛是应该啊。也唔过吼，我跟你讲，迄天罗啊，我今日敢会当吼弄较清洁一点啊？我无跟你骗哦，迄臭虫真正有够侪哦。阿娘。真是嘞，第二次改又搁无怪你啊！不要紧啦，爹，阿娘知影，你是积极在心，我袂怪你。我囝嘛，误会解决就好啊。第四个啊，你唔闹，爱甲阿娘袂死嘞，你过来甲伊说多些。拄只哦，新满三要对你出手的时阵哦，我敢载恁阿娘哦，及时来救你。教我退后的哦，准备去西方极乐世界啊！阿娘，多谢你，我救我一届。哦，囡仔，阿娘救你是应该啊，只是可惜，我若是用较早教的，我得靠资源都袂死。上上门来，真是打破铁的无面子，得来全不费功夫，这真是
天意助我，天助我呀！虽然无得到朱元璋的命格，得到这个公案也是同款，想要到伊的命格，竟然符合我所需要的条件。若是安尼，我只要找到最后一个命格的人，就差一步了。我就能达到至高无上的境界，然后成为至高无上、得道不侵的天王了。到时阵，整个大明朝的人拢猜出我手里的高爷，只要我轻轻地给吹落去，就会吹个粉丝。到那个时阵，我就是好高万，化身为天王，天下至尊。恁所有的人拢爱信服我、委屈我、崇拜我，甚至到尾啊，牺牲恁家己的性命奉献给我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耶！你的天魔功一定更上一层，咱是要如何对付伊嘞？唔好唔好，太祖先生，代志不妙了。上公公，何事遐尼惊惊？禀太祖，天要降大雨啊！整个应天、苏州、江州、河州一带，拢咧落花雨，一粒一粒火球为天降落，落落地面，即马处处拢是火灾，已经烧死几啊万人了。什么？有这个代志？是，不过怎样，你先对。是，是天魔宫。启禀太祖，新万山修炼天魔宫已经到最后一个境界，已被变成天魔啊。将军，事到如今，无论如何，恁得赶紧想办法伪造新万山，也若无，咱家天魔现在一地，后果都不堪设想。太祖讲了真有理。虽然新满山即摆真歹应，啊，不过咱会使赶紧想办法来对付伊。啊，那到时阵，等你新满山变作天魔的时阵，咱就无胜算。话安尼讲是无唔对啦，啊，不过咱连新满山五人伫倒位都唔知，是要哪对付伊啊？启禀太祖，国兵所讲拢无唔对，咱即摆干那知影新满山是伫河州、江州、苏州，啊，佮有应天这四个所在。也毋过毋知影，伊是伫咧四个所在倒一位。要修炼天魔功，必须伫大量山川灵气汇集之处。卡苏兰人知影，伊是伫咧四个所在倒一位修炼天魔功，那咧迷信就当根据山川江流的气脉走向，推算出伊的位置。不过，难就难伫个，咱是要如何知影到底伫咧这四个所在倒一处咧？这并无困难。是已经有掌握到什么线索啊？是。卡苏兰人知影，伊是伫咧四个所在倒一位修炼天魔功，那咧迷信就当根据山川江流的气脉走向，推算出伊的位置。不过，难就难伫个，咱是要如何知影到底伫个这四个所在倒一处咧？这并无困难。何林娘，你只要讲这句话的意思，是已经有掌握到什么线索啊？是。之前我也着要追查新万山的行踪，想要跳出伊的隐蔽群，所以施展稳定追分术。也毋过想袂到，互伊只老狐狸识破，将我的法术打破，所以我无得开始掌握着伊的行踪。也毋过大陆现在知影，伊的人即马应该伫咧福州。伫咧福州？嗯。福州应该毋是山川江流的灵气汇集所在。
湖州过去大量山川人气的所在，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大明朝上大的。哎，老公叔，你这么讲会是上大的？你是讲？那位老师，您这么讲的到底是什么所在？敢会当跟部门讲啊详细？您去回这个所在，俗称龙脉。龙脉，龙脉唔都是？哦，唔对，都是红林。小心百姓受苦，袂呢？我袂呢，我得从我继续安尼落去，绝对袂呢。连姐，本王绝对袂当出兵去红林围剿新万山。红娘，啥那袂姐？你无出声，你无了解外口的状况。天罡会晤，百姓的厝拢去有小气。一切民不聊生，这所有状况都是新万山连提莫哥所造成的。今仔咱既然知影，这新万山秘在红林内底，咱就应该出兵去剿灭伊。只有除掉新万山，才会灾民才能解救。是的，你讲的本王全拢知影。也不过出兵红林风险上大，万一红林两面去破坏，那呢，咱台面根上就全拢毁掉啊。无奈我了解，将规个江山社稷重责大任拢交我，本王绝对袂当无着江山社稷费一旦风险，出兵红林去围剿新万山。红爷，新万山已经开始做红爷，我想要台湖，国家社稷得要无啊？你讲想要保护红林？是的，本王要奈放你新万山，将规个江山社稷拢毁掉的。但是你当过另外想办法。你会当避免红林两脉去破坏状况，将新万山扭转做红林，才阁走袂去。听你安尼讲，你是有期待吧？不过，办法是人想出来，咱应该重谈过去啊。重谈过去，红爷，遐财源无法度等，新万山嘛袂好时间去收啦。我敢讲。你听咱新万山为了大明朝，你才想办法上。是的，红爷，我是忠言逆耳，请红爷体谅我的心情。红爷，咱即摆一定要上短的时间内抓到新万山，不然，待伊变到天幕的时阵，一切就袂有啊。不过，本王也是担心红爷两妹啊，这点唔请红爷放心。伊住着这么多年带兵的经验，要抓红爷。抓这新万山并无困难，啊，不过若是让伊出红林，我就更加无把握。红爷，时间紧急，请你赶紧做决定。是的，这讲的拢有道理，也不过本王所讲的也毋是无原因啊。既然呢，咱就来去告诉好，听看卖老告诉甲高兵所的意见。好，咱即马就去。那这个卦是坎为水的卦象。先生，太祖要苏红柱来了。进请。是。太祖，苏红柱，请。礼行祭跪太祖，苏红柱。阿弥陀佛。告诉，等你破卦。啊，是，苏门好事嘞。哦，阿都我甲老国苏哦。在考虑是毋是哦，要去红林围剿这新万山，所以先甲卜一下卦看卖啊。安尼真拄好，我甲太祖嘛是为着这样代志来。这卦象应该是坎为水之卦，其实是重欠呀。水流而不盈，形象而不失其形。既然是险，
迄个，这挂水后段是王公涉险，以守其国，险只是用得意在。太子，你受到金书，应该了解其中意思。国师，不用主若解了无唔对，这挂意是地之书地二后生的意思。无唔对，这挂水意思就是地之书地二后生。严格来讲，拢离袂开一个险字。国师，安尼解无唔对啊。受其险，也毋过险中求生，自有一线生机。国师，不用主若解了无唔对，这挂意是地之书地二后生的意思。无唔对，这挂水意思都是地之书地二后生。也毋过无两则讲，拢离袂开一个险字。国师，安尼解无唔对啊。受其险，也毋过险中求生，自有一线生机。这挂上的意思就是讲哦，咱只有几条风林的风水，这代名啊叫重生的机会。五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圣旨下，奉天承运，奉地召唤，奉你主言作势，丁良心悲痛不堪，天地可表。但太子之言有理，为国家丁不能有责任，可叹之机，国力不克会惊。望五里之灵安息，五里既已去世，丁对方逆为帝王，爱立丁同国上钦楚。下万岁！贾太子，凤姐，这是父王的心志。这都是合理啊！
死了，更加大用药给你，对你来讲何用？阿玉，太子，朱皇子，咱一定要替阿玉报仇。母亲，你放心，今嘛新万山立在红林内底，连天无光，我甲太子来做个，要准备红娘，就是要甲伊讲，为你准备出发，到红林，扫灭这新万山，替伊报仇。好，新万山。先烧古魂，我这一摆跟你算清楚。国瑶，国瑶，国瑶，啊，你真是。坐到的山顶，是阿爹替你布置一个秘密的所在。你不是我阿爹。国瑶，你干嘛搁会记得发生什么代志？新万山用法术控制东离，东离将你害死，你干嘛搁会记得？是阿爹损耗真大元神，布下机密核心大阵，保住你的元灵，然后将你的身体放伫用天山冰川做的冰棺，搁再加上茅山道士灭团的勇冠水，护住你的元神，然后才拜托死里复生的何贵妃。将一部分的精魂灌入你的元神，刷落来，搁再做法，交回你的三魂七魄，才会当予你复生。你甲我讲这样子是要创啥？哎，我感激你，为着救我，为真大的苦心心。我要，阿爹不管费偌大的苦心，都嘛是心甘情愿。因为你是我的查某囝，天启，我不是你查某囝。你是安怎，都唔见到阿爹小人？是安怎？是安怎？你要安尼做？是安怎？你要这样子？你是安怎？